开始问问题啊。首先有几个问题，第一，你是哪儿的？我来自上海。上海女。那个很简单的一个问题 ，CSC 的全称是什么？Chinese Student and Scholar Association。我去做功课了是吧？这个面试的时候他是不知道的，这是唯一一个没有，你是唯一一个在面试的时候没有答上这个问题的。但还好，回去做功课了。然后第一个我比较这个好奇就是说你这个卖票的方法，因为你也看到了，就是这2年一般来说我们就摆一个 booth， 然后大家在摊子上守着，然后等人家主动来 approach 我们。那么你刚才说了一个很好的方法，比如说放一个东西啊，这样能吸引大家过来。那你还有没有想过有什么其他的方法，或者说在没有人过来的情况下，你怎么说让你的这个 team member 去主动的去 approach， 就是以一个合理的方式去 approach 别人来到摊位呢？有没有这种想法？关于这个的话，我觉得首先就是在活动开始之前，我会和我的 team member 先说好这个活动具体是在什么时候会举行，然后我 team member 知道之后，在摆摊位的时候，我会让他们就是更加积极的与那个前来卖票，或者说是因为有些人他们过来之后，他们想看一眼，就是你可以注意到他们是其实想来看一眼，但是可能他们会有些自身的原因，就是最后他们是决定走开。但是我会嘱咐我的 team member， 如果有观察到就是有些中国留学生或者其他留学生，他们想就是对我们的活动有好奇心的话，就是直接上前去询问或者给予一定的信息，让他们可以主动把一些人流给拉过来。然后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也是我之前也在 presentation 有说过，今年也是 internal 第一次把整个 team 分成了2个部分，所以你觉得对这种模式你想要继续采用吗？还是说想要放弃这种模式？我觉得我应该会继续延续这种模式，因为把 internal 整个部门分成2个 team 的话，可以更有效的分配任务，因为在卖票期间的话，主要是由 internal 的后勤部来负责，然后后勤部负责之后，在活动当天，因为活动当天是肯定是需要有2-3个 internal 就是后勤部的人来帮忙，就是组织临场卖票之外，还需要所有的那个人事部的同学来接待嘉宾，还有帮忙就是检票，还有就是把人带进场内，这些活动我觉得这个分配是比较合理的。然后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场外的秩序也是说反映我们整体晚会质量的一个标准，所以你对整体维护场外秩序这一个方面你有什么打算吗？如果当遇到现场就比较就是现场买票人比较多的时候，我打算就是安排3到4个就是后勤部的人在那边卖，因为当时我春晚的时候我也在那边卖票，然后当时卖的人特别多，我觉得就是4个人的话应该是差不多正好可以分成，就是1个人是专门负责接待就是 VIP 嘉宾，另外有2个人可以就是负责卖票，然后剩下的1个人有应对就是不时之需，就是说比如说有人因为当时是有一个同学他是比较犹豫，因为他的朋友没有到现场，所以说他在犹豫要不要卖，但是后面有很多人排着，然后我当时是坐在旁边，我就是说你能不能先等一下，让后面的人就是马上就是来买票，因为后面的人都等着，而且马上就要开场了。我觉得差不多4个人的卖票模式会比较好一点，在活动当天。另外的话，我想再安排1个人事部的人，因为活动当天人很多，所以说如果买票的人也很多的话，就是1个人可以，比如说就是举一个牌子，说上面写这里是队尾，然后大家就可以有序的排到这边来，然后另外就是再摆几个就是有带方向标那种东西，就是可以把就是那个群众正确的引导到那个会场里面去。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每一届 CSSA 基本上 internal 都是所有团队里面人数最多
也是人流最密集的这么一个地方，所以大家就是在思考方式、说话方式、交流方式上都会有各种各样的习惯也好，差异也好。然后你作为一个 VP internal， 你去怎么去协调这种团队之间的差异？这个的话，我想是在就是开学的时候，招募结束之后，当我知道我有多少的 internal team member 之后，首先我要就是先打算开一个例会，把大家都招过来，然后先让大家熟悉一下彼此。然后因为在开学的时候，大家学业还不是特别忙，midterm 都还没有，作业也不多，所以我想在双休日的时候，可以就是考虑举办一个就是 internal 一个内部的一个小活动，比如说大家可以一起去 Tipsy 或者去哪里一起大家玩桌游，然后这样的话就是大家熟悉完之后，就是以后的工作效率会更加高一点。然后还有再就是，因为每年在开学的时候，因为不只是开学之后我们有什么活动，开学之前有一个很大的很重要的部分是迎新。对于迎新这一块儿，我想听一听你是怎么看的？是指 internal 部门对，这 internal 这块在迎新这块应该起一个什么作用？你怎么去领导你的所招过来的这些 volunteer？首先在迎新的时候，我必须首先通知我所有的 internal， 就是底下的 team member， 然后让他们知道一下，大概迎新的活动马上就要开始，让他们就是可以合理安排自己的时间。第二，就是迎新的话是有卖票活动吗？没有。没有。就到时候迎新的时候，活动当天的话，就是我会提前跟他们讲，我们有这个活动，然后人事部和后勤部各需要派多少人，你们来看一下你们有没有时间。我希望他们能够提前安排一下自己的时间，然后到活动当天之后，首先第一点我需要提前和各个部门的VP 做好协商，知道整个活动的详细的流程应该是怎么走的。第二，我要在当天或者前1天2天，我要就是几乎不间断的，就是提醒我的 team member，就是活动当天你们需要做什么，你们需要什么时候来，你们的衣着有什么样的要求，我都需要提前就是跟他们说好。包括活动当天，我也会必须的这样提醒他们一下。我有个问题，就是说，因为你这个 internal 这个会有，比如说将近20个人的团队，那么往往因为这是一个 volunteer 的这个工作嘛，那往往会有人不做事情，那你如何处理这样的人，或者是这样的状况？当发生这种情况的时候，因为我们现在team member 内部的那个制度是，开学前招一批之后，然后我们会有就是结束了一整个学期的 volunteering 之后，我们会给一个 reference， 然后这个 reference 我觉得是可以起到一定作用的。如果你打算，比如说有一个人他什么事情都不做，那我一开始我会先进行就是友善的提醒嘛，就我要让那个人知道我们这个组织是你来可以，但是你必须要就是为我们组织贡献一份力量。他如果有前2次发生这种错误，我可能会原谅他，但是如果他是一直这个样子，我就考虑最后在学期结束之后，我是不会提供这个 reference， 因为有一部分原因，就包括我也是，就是当时打算进入那个 internal team 的时候，是因为 internal team 是可以提供一份对我以后有工作比较帮助的那个 reference。这个问题也是你面试时候的一个问题，但是你觉得，那你觉得把这个人，就是说他就是不做事情，那么你就是宁愿把他留在团队里，最后给 reference 来点 that's it， 还是说你觉得你可以把他踢出这个团队？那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应该是把他踢出团队，因为当一个人他什么事情都不做的时候，他退出这个团队往往是最好的，对于我们组织而言是最好的方法。如果他不退出这个团队，他不但会影响整个团队的这个工作的气氛，而且还会影响到其他人工作的效率。所以说你会把这种踢出去？对。
然后对于你这个方法，我其实是有一个问题的，因为我们整个是一个 volunteer program， 然后你要是就是很单纯的把这个人踢出去的话，会不会说伤及到大家之间的感情这种问题？因为大家也都是本着自愿、热意奉献的这种原则，就是你把他就是单纯的踢出去，就因为他不做事儿，就是会不会说伤及到面子、伤及到感情这种问题？我觉得这个问题的话，我如果在决定提出他之前，我要做这个决定，我觉得我可能会先询问一下我的 team member， 然后跟他们一起商量好之后，然后大家都觉得这个人都什么事都不干，就待在我们这边，想最后混一份 reference， 大家如果都大部分人都保持同样的意见的话，我觉得最后我就是可以做出把这个人踢出团队的这个决定。我有个问题，就是你目前让别人可能说可以看到的一种现象来看，作为一个比较可能看上去比较弱势的一个人，你会怎么样处理 team 中出现的一种，比如说像是突发的状况，比如说有人不服管，比如说有人质疑你的权威的这种情况？首先这个的话，我会在在我担任 internal VP 之前，我会向我的往几届的 VP 先请教一下，然后获取相关的经验，因为他们都是我的前辈，他们肯定知道，他们在那个管理人员方面肯定比我更加有经验一点，所以说我是非常有必要去向他们学习学习，然后在现场如果有人就是发生这种情况的话，我会首先就是说，因为这个组织你进来了之后，你不是说你不服管，你来这边，那你如果说你不服管，你就说我觉得不太适合我们这个整体的一个比较具有团队力的这样一个 team， 你比较适合单人的一个工作，所以说我会尝试跟他讲道理，但是如果实在不行的话，我只能就是对。但是如果说是在最好的情况下，我是不想使用后者的手段，因为这种事情我觉得是能够大家一起商量协调的话，我是想尽量协调一下，避免内部出现矛盾。包括你的 PPT 里面也有讲到，你会听取别人的意见，然后做出改正。对。可是可能看到的都是一些好像说是虚心改正。有没有一些时候是你会坚持自己的立场，而不去听从别人？这个的话必须要首先，当别人提出的意见有违我作为internal VP 的原则的时候，我是肯定要首先必须坚持我自己的意见，然后我会用我自己的道理来说服别人。第二就是我自身的话，我是作为team leader 的时候，我是必须要以组织的利益为首要的。就是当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我还是会坚持自己的立场。就是你知道 intern 每年，就是特别是每年在迎新的时候，就是会有很多相似的一些组织，会争夺这个新生的这个是吗？深源体。会来抢这个新生，或者说你也知道我们学校就是不光有 CSCC， 还有那个像什么研究生啊，还有什么 CSC 那种什么中国文化的一类的那些社团，你觉得 internal 在什么程度上能跟那些社团区别开来，然后从而让那些刚来的新生来选择 CSSA 而不是说其他的一些？我觉得首先要做到这点的话，必须在我们就是8月份就是接机的时候，从那个时候就要开始做起。我们必须在当时就体现出一种 CSCA 是全力为中国留学生所服务的一个组织，然后我们必须我会要求我的就是 team member 就是以热情洋溢的这种性格，然后去接待每一个中国留学生，其中也包括那个研究生还有博士生，因为大家都是留学生，最多到国外之后大家都平等。然后其次在活动期间，我也希望我的那个 team member， 然后在卖票期间，不管是卖票期间还是接待嘉宾来宾的时候，都希望他们就是保持比较热情的那种姿态，然后去迎接所有的留学生还有观众。还有你知道就是在开学的时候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叫 Club Fair，
就是很多社团都会在那儿就是自己做宣传。然后我想问一下，就是如果说 CSA 他们的就我们自己的 volunteer 和其他这些相似组织的 volunteer 中间出现了比如说抢生源，就这一类的问题，你要当发生这种抢生源的这种状况的话，我觉得首先第一肯定要维持现场的秩序，然后不能够因为就大家都忙手忙脚了而导致我们的现场非常混乱。第二就是我觉得还是要进行协调，因为不能够就是大家抢生源，然后两个组织矛盾起来，因为矛盾起来的话，在旁边看的都是一些中国留学生，他们都是看在眼里，他们就感觉CSC 是那种比较喜欢起争端那种，我不希望我的 team member 是给其他人留下这种印象，所以说我希望首先是维持现场的秩序，其次再考虑那个生源的这个问题。然后主要生源的这个问题的话，我觉得是应该通过当时我们Club Fair 当时的那个摊位，然后以及我们人员的分配在那边就是各种招募啊，或者各种就是大家就是可以做广告什么的，这样的话可以吸引更加多的中国留学生来到我们这边，然后来看一下我们所要举办的一些活动。那你觉得相对于其他的那些学生组织 ，CSCC 的那个优势是在哪？或者说它有什么特别的点能让学生来选择 CSCC？跟其他的组织相比 ，CSC 是一个团队比较大的一个大家庭，然后我们 CSC 在已经成立了有将近40多年的时候，就是这一个基础30多年的时候，我们的话就是除了有现任的现在在学校里面就读的学生以外，还有很多我们以前就是服务过的，就是现在已经即将毕业或者说已经毕业的一些学生，他们就是也可以帮我们宣传一下，就是这个经历是CSCA 跟其他很多组织都不一样的。然后我就着刚才李书晨这个问题，我不知道以前有过说 CSC 和其他组织抢生源的这个问题吗？是别的组织抢，不一定是他们。其他人还有什么问题吗？我还有最后一个问题。那个安迪。对不起。你问。是这样，就是包括你之前也参加过那个之前的优惠跑男，我相信你在做活动当中肯定对于哪些人该负责这个活动，哪些人是来这个活动帮忙的这个两拨人，应该是有一个自己的概念的，所以说我想听听你在这方面的理解。主要在优惠跑男的时候，主要负责活动的是有CSCA 的 Student Life， 然后作为志愿者的我参加是属于 internal 部门，我们主要负责的是辅助CSCA Student Life 的各位就是主办活动的人员，然后帮他们就是如果他们有需要帮忙的话，我们必须及时提供帮助。然后在其他比如说在最后一个环节要撕名牌的时候，我们要听从CSCA Student Life 的人员听从他们指挥，就是他们说要就是把我们的人手怎么安排的话，我们要根据现场就是听从他们指挥去各个楼里面进行安排，这个样子。如果你觉得就说当一个活动里面，就是根据部门要求不同，会有一些部门要求可能会要求internal去出一些可以负责的internal的一些志愿者，那你觉得会怎么处理这个就是要负责的这样的志愿者？可以重复一遍。就是OK， 如果说比如说根据各个部门的要求不同，可能会要求internal会出一些要求负责的一些志愿者，就是说他不仅仅是过来帮忙这件事情，而是他可能负一些责。那你觉得你会怎么处理这个负责的志愿者？首先我会要求我的 team member 在就是完成他们的本职工作，也就是支持并且协助 Student Life 或者其他部门完成相关活动的前提下，就是首先他们必须要完成就是自身的一个协助其他部门去举办活动的这样一个任务。在完成这个任务的情况下，他们如果有什么需要承担的
有什么需要承担的一些任务，就是需要负责的一些任务的话，我希望他们就是先可以跟我讲一声，然后我再去跟其他的 team leader，就是其他的 VP 沟通一下，在我们达成共识之后，我会反馈给我的 team member， 然后让他们去执行这些任务。所以能理解就是你先得到这些任务，然后进行。对，我会先从我的 team member 这边先吸取一些这些任务的信息，然后跟其他的 VP 商谈一下，然后在没有任何问题的情况下，我会反馈给我的 team member， 然后让他们去执行这些任务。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假如说你将来领导的志愿者也好，team member 也好，他们所做出来的事情达不到你所想象的那个标准，就是这件事儿应该就是这样做，但是他没有就是说做的像你想象的那样，你会去怎么解决这个事情？如果是比如说卖票那个票没有卖到预期的程度的话，我会就是考虑一方面是整个 team 的就是人手安排，第二个是我们的摊位的一些布置，还有摊位的一些位置方面的一些问题。如果是我的 team member 他没有，就是我吩咐他做的事情，但是他没有做到，我会就是首先在他干这件事情之前，我先跟他讲，你必须要这件事情要怎么做。然后如果他没有办到，我会再跟他嘱咐一遍，你下次你就不要再做错了，我会再重申一遍，就这件事情应该怎么做。没问题。最后一个，你觉得你自己有亲和力去完成这个工作？我觉得非常有。